欢迎您持续锁定东森夜线新闻，我是蔡一珍。先来关注晚间最新，是在中横便道17.2公里处，在11号傍晚起火燃烧。东市林管处召集了51名的森林护管员上山协助灭火，甚至呢还在3人线上呢攀爬巡视火场。 森林护管员全副武装，冒险在山人线上行走。这里发生的森林大火，熄灭之后，这些护管员开始徒步搜寻有没有残火，必须及时处理。凌晨集结森林护管员前往火场抢救，共动员了51人。经积极的抢救，火势于中午12点宣布熄灭。